植物人长期卧床，需要随时留意被单衣物的卫生，以免造成皮肤敏感。有一群有爱心的义工们，他们就主动联系创世基金会，要协助清洗植物人专用的洗衣机。有了这群专业的义工帮忙，也大大提升了植物人的照护品质。将洗衣机洗衣槽拆卸下来，这几位主动协助清洗植物人专用洗衣机的年轻人是专业的清洁公司伙伴。他们有感于植物人因为长期卧病在床，需要拥有洁净的被单与衣物来更替，才不至于造成皮肤敏感与伤害。因此，主动联系创世基金会各地分院，为植物人清洗洗衣机。他们都是需要有一个好的洗衣机、干净洗衣机，帮他们清洁他们的衣物跟他们的床单，让他们能够有好的一个环境，然后远离一些皮肤病的一些困扰。所以呢，我们也很开心能够来到这里，帮我们的宜兰创世分院能够帮他们来服务保养他们的洗衣机。对于照护植物人的创世基金会工作同仁来说，平时日常的照料虽然都相当注重环境与个人卫生，但是像洗衣机、洗衣槽的内部是很难以一般的保养和清洁进行去除污垢的工作。有了这群清洁洗衣机的义工帮忙，大大提升了照护品质。在使用的一个洗衣机上面做一个非常专业的一个清洁，希望透过这样清洁的一个服务，然后提供给我们院民有一个干净、清洁、干爽的一个衣物跟一个被褥的一个使用。那我们知道说，因为植物人他是长期的一个卧床的一个状态，那我们在提供服务当中，我们是非常重视我们所提供服务可以达到一个非常优良的一个品质。清洗洗衣机的义工抹上清洁剂，再用清水刷洗与清理，让原本不容易清洁的污垢刷洗干净。他们的爱心也成为各行各业的表率，各位社会大众上了一堂行善的教育课程。善举不分大小，贡献己力就是最好的布施。而且卫视吴玉如、赖志庆宜兰采访报道。